Hi, hello, hello. Hello, 早安。今天看起来特别聪明，今天是真的眼镜啊，因为我眼镜好干哦，我就戴不了眼镜了。把眼睛调大一点，我这个眼睛把眼睛缩得太小了，这样子好，可以。放下课回家，对。哇，我现在眼睛里面一直有一个自己。Hello， 晚安。戴铁板纱的外套。今天没有打阿瓦人，有啊，今天整天都在。为什么我没有口红的感觉？好了，没关系，今天就走一个素素的素颜感觉。今天太可爱了，今天有人可爱吗？眼镜。今天我们打很多场阿瓦人，还有玩狼人杀，还有打传说。对，今天因为今天刚开学第一天嘛，然后早上好像就搬了书，然后就太大声了啦，就搬了书，然后还有一些我不知道有干部的人好像要去开干部会议，但我其实不知道，好像我们还没选干部，但反正就是有干部会议，对，然后。就有人去开干部会议，然后班上很多人都不在，然后就我们就揪几个朋友来玩阿瓦隆，对，看起来数学100分的样子，而且我喉咙好痛。Hello， 特比太郎，为什么是母汤耳机上？嗨。终于学学 JK， 对呀、啊，真有可爱吗？今天戴一个真的眼镜，对，快上大学，喉咙还没好，已经不是咽喉炎了，而且我一直鼻塞，我好痛苦哦，因为我真的是一个很非常讨厌用嘴巴呼吸的人，我会，就是我还是有一边鼻孔是通的，但是就还是有一点没有那么好呼吸，但我就是真的不想要，我真的很不喜欢用。很不喜欢用嘴巴呼吸。今天都可爱，谢谢。因为我昨天睡超少的，我现在超级想睡。我当然有搬书啊。今天是学生妹，对，难得今天戴眼镜，因为我眼睛很痛。这学期的书要搬吗？很少书哎。这学期是不是还在修？没错，请等我，但应该可以先发个限动。对。打了整天，传说好像打两场而已吧，还是三场，忘记了，反正传说打一下这样。天哪，我戴眼镜我就可以离很远呢，因为我看得到。哦，谢谢林果的非你不可，这个好可爱哦。这也是一个主播的样子，对不对？睡了四小时吗？睡了四个小时。月抛没每天换，我都戴月抛哎，因为我戴一个韩国牌子的月抛，我不知道你们有没有听过。我上次买了3000多块的月抛，它长这样。我买很多隐形眼镜。这应该没有不能拿出来给大家看吧，就是我的隐形眼镜，没错，我都买月抛的，因为我不知道你们知不知道，但我有稍作研究隐形眼镜，因为我眼睛很容易干，就是如果你眼睛很容易干的话，好像选如果日抛每天换当然是比较好，可是我是那种连日抛刚拆戴了眼睛都很干的人，因为日抛的
含水量还是含水度，含水量比较高，所以它就是那个镜片比较干了之后。谢谢北元的专业直播间，谢谢，谢谢保罗的幸运四叶草。所以那个镜片呢，如果它镜片本身变干的话，就会吸你眼睛里面的水，所以就会更干。但我更喜欢戴月泡，觉得更舒服，可以戴比较久。谢谢包子的爱的公式。Hello 梦涵，是涵吗？你不是主揪吗？哦，你们怎么知道？对，我找面团购。我本来还有问姐姐，然后问品涵，可是他们好像都不戴韩国的隐形眼镜。但我真的觉得这个隐形眼镜超级舒服的，就是我已经戴不回原本的隐形眼镜，因为真的我眼睛超级容易干的啊。这个就不太容易干，我买的，但我都买这种很自然的，这种看不出来的。上次面面在跟我推荐，然后我都买这种咖啡色。上次面面跟我推荐一些，我都觉得太显色了。月泡可以戴几个月换一次，没有，我现在有实现银眼自由，我现在超多盒的，所以我可以很快就换一次。看这个也很自然，这个我超喜欢这个的，面面也会戴这个。现在好像什么直播带货，没有在带货，只是单纯分享而已。对，谢谢潘奖的庆元宵，之前不是还要送给米娜？哦，对啊，对，我本来因为我们家，大概忘记有点久以前，然后那时候好像很常需要透明片。哦，我记得，在很久以前的公司的时候，好像研究生不可以带放大片，对，所以那时候我买了很多透明片，对，然后后来就带不到了，对，所以好像开了一盒，但开过的那一盒不知道跑去哪，所以还有三盒30片的隐形眼镜。然后就不知道怎么办，因为我戴不了透明的。哇，聪明，谢谢。剩下最后一组了，快点大家买起来哦！谢谢阿基亚的那幅凤凰灯直播开箱，有兴趣的粉丝请拨打一下电话。每天自由换色，但我感觉大家应该是看不出来我有换银眼吧，因为我银眼就很，就是我喜欢咖啡色，所以。我不知道你们看不看得出来，但是我自己是觉得我照片拍的隐眼应该还算清楚的吧，所以其实你们应该可以看到，我之前有一组照片是拿着达菲拍的吧，那组的隐形眼镜就是我最喜欢的一个基本款，就是它隐形眼镜这样子，然后外面有一圈比较反正就是一圈深色，那样看起来很自然。然后我最近戴的那个我也觉得还不错，就是。眼睛有点不灵不灵的感觉。你们在我最近发的那一篇穿的蛮复古单马尾那个，你可以看到我的隐形眼镜。我在韩国日抛难道坚持日式？没有，就是他们，我不知道，好像谢谢修泽的非你莫属，就是他们好像，我不知道平安有没有戴过，但是切谎说他以前戴过韩国的隐形眼镜，他说他觉得还好，就是他觉得他原本戴的比较舒服，用箱子装的银眼，那一箱可贵了。绿绿的可可色，我买了可可色还有棕色。我那时候会想买，是因为这一款好像就是号称桥本环奈，就是你戴了可以变桥本环奈的眼睛啦。虽然我知道我戴了不会变桥本环奈，只会变桥本环前，可是我还是想戴戴看。哦，王姬狗狗集齐碎片，有告白气球，这张照片把银眼，哦对，怎么这样也可以拿过来啊？
还真的看不出来，只看到他的眼睛蛮甜美。是吧？谢谢。直播上比较，谢谢玩具狗狗的告白气球，谢谢，谢谢你刚举起碎片就拿过来送我，阿里嘎多。直播上比较看得出坏人一眼，真的吗？真的吗？以后每次都要称赞银眼很好看，但我之前很长一段时间都戴同一个银眼。あのね、私実は付いてるの。直播换银眼都，我不是有时候你换哦，对啊，是没错啦，但我好蛮厉害的，蛮厉害的，就夸一下吧，蛮厉害的，因为我，但是。好啦，因为我戴的隐形镜都是比较不显色哦。我之前有一段时间，那时候好像还在休息吧，然后我记得好像隔天要拍升写真，但是我那副隐形镜戴超久的，因为我来不及买隐形眼镜，我那副隐形镜戴超级久的，对。然后我就想说，因为我每次拍升写真就拍一整天嘛，然后我真的到最后眼睛都会超级不舒服，然后就边拍边拍边流眼泪那种，所以我就想说我应该必须要买，就必须要换一副新的隐形镜，或是换个日抛也好，对。然后我就也是又很临时的去买了隐眼，对，但就比较贵这样。拍多久？大概要一天吧，就是从早上到晚上那种。超傲娇，不是啊，我想说应该看不出来吧，因为隐形镜很难被发现，而且我的隐形镜又很，就长得差不多是咖啡色的、啊，你们应该看不太出来，除非是某某那种啊。哦，对，我要讲，我那时候还有问某某说，你有推荐的隐形眼镜就是哪一家吗？然后就有推荐我，然后就卖的都是那种，他平常戴的那种什么混血款那种，就是很明显的那种，我驾驭不来，我没有长得那么混血，我没有长得那么帅，你知道吗？我只可以这种自然。小清新这种，对，我没有办法长得很混血。啊，叫什么？他们环拳可以表演一下，环奈 ski 是环拳 ski 吧？环拳的叫 ski。有啦，好像有印象，换了银眼也说，超好笑，谢谢。可是很可爱，默默推的不会很陷阱吗？隐形眼镜是可以陷阱到哪里去啊？极光灰吗？血轮眼影，上次戴混血款去学校被呛有够像。没有，我要讲一件事情。我小时候，没有多小，我大概六年级开始接触戴隐形眼镜，然后国一就是开始有，那算是每天戴嘛。但其实这样对眼睛真的很不好，我现在眼睛真的很不好，就很容易干。但是就是我那时候开始戴，然后我不知道，我那时候就很屁吧，我就觉得说我戴隐形眼镜就是要让人家知道我有戴隐形眼镜，所以我都喜欢买那种很奇怪的颜色。然后之前在某一家隐形眼镜，它还有出那种七个颜色的同一款，比如说豹纹，然后七个颜色，或是什么一个花纹，然后出七个颜色，就是粉红色啊、紫色、绿色、蓝色、灰色这种。然后我这样没有七个颜色，就五个颜色，反正就差不多这样子。然后我不知道，我以前戴有，我记得有一个豹纹的，然后灰色，我有过像白内障的。我不知道，我那时候，我现在看到以前的照片，我真的会昏倒。但是我那时候就很爱，我也不知道为什么，就很瞎。绿色、蓝色，但是它其实没那么显色，但就是还是看得出来有蓝色或是绿色，但就没有很显色。对，豹纹真的很厉害。晚安，明。这么小开始戴，怎么近视的、啊？我好像幼稚园就开始戴眼镜了，不戴都很陷阱，看着我的眼睛就会掉进感觉陷阱，很会讲话哦。叫激光灰，不太早，对，没借钱也可以要他还钱嘛。当然我是桥本还钱，眼睛也是很夸张，感觉有什么异能力。ski 快还钱，还钱就 ski 有点好笑。大学生穿的吗？为什么这件衣服是大学生穿的？感觉是大学生会穿的吗？啊，我记得有人问我这件衣服在哪里买的，
但我很不好意思的说，这件衣服呢，就是我在擦皮上面买的，大概是那种以图搜图就可以找到那种烂大街的款式，可以拿着这样子去搜寻一下，得到很多，对。超越混血的水，清纯少女系，对，很可爱，谢谢。尺寸其实差别过大哦，我比较喜欢，我比较喜欢直径小一点的，因为我以前也会很喜欢带，就是那种放大一点，可能14点，不用，没有14点很大，可能13.8那种放很大的，但我现在喜欢带13的。就是放大一点点就比较自然那种，大眼睛那种，对。量产型少女，量产型少女是什么？可爱，穿超过这件的价值，对，擦皮便宜又好买。大学生的睡衣哦，是这样子吗？谢吉米州的小玉儿刷起来爆炸，国中女生不意外，以前我都叫他们回家，很不想卖。为什么？有一位解谜龟朋友，这么小就戴眼镜，好悲惨，那很悲惨。小时候就爱美啊，以前觉得戴眼镜的帅哥酷，其实跟妈咪一样。妈咪说她以前就是好像大家都要戴眼镜，但她原本视力很好，然后她就想说她也想戴眼镜，她觉得比较漂亮，然后她就不知道怎么样把自己弄到近视。彩虹树枝就应该冲了吧，冲起来哟！我想，我蛮好奇大家都有戴隐形眼镜吗？我想知道戴隐形眼镜的比例有多少，因为还是你们是那种，你们戴过隐形眼镜，还是你们是就是重要的时候才戴隐形眼镜，还是不戴隐形眼镜那种？不要玩到近视会后悔，真的就是回不去了。但我记得国中的时候，班上有同学就是远视，然后打那个电脑，然后打到就是视力变好了，我也不知道这到底是真的还是他唬烂的。小时候觉得戴眼镜好看，现在觉得好累哦。我其实这个眼镜蛮重的，然后我鼻子都会压出一个鼻垫痕迹。那我其实蛮喜欢这个眼镜，就是不讨厌吧，就是眼镜。就是好像有一点点显脸小的功能，但是好像又还好，但是有显鼻子大的功能。我希望，恳切希望，让 Life 这边出一个缩鼻翼的特效，谢谢。纯玻璃的镜片什么意思？这个吗？这个镜片？我也不知道纯玻璃什么意思。我只有听过镜片有分什么球面镜面跟非球面镜面。但我小时候就近视了，看了 TP 之后视力也变好了。为什么？远视加散光，打电脑矫正真的可以哦。是穿心八样可以没有我，但不能没有眼镜。眼镜有可爱，真的吗？远视很多是弱视，打电脑颜色变化刺激眼睛反而不好视，有可能，真假的？那我怎么没有远视？前面镜片代表近视很深，真的哦。在许愿了吗？对，大家一个缩鼻特效。疫情之后痛恨自己近视，因为戴口罩一直起雾。哦，对，真的很麻烦。但我记得我在网络上有看到一个，就是好像可以喷在眼睛上，还是擦在眼睛上，然后就不会起雾。对，哥哥教弟弟戴眼镜，然后在被窝里看书，然后近视。只有练拳击的时候才戴隐眼。哦，我练拳击，好酷哦。隐形眼镜打球才戴哦，我记得我国小的时候超级害怕走经过篮球场，因为那时候戴眼镜，然后被球砸到超级痛。但我不知道是不是长大，还是因为戴隐形眼镜，我国中就不太害怕走到篮球场，因为直接被球 K 一下就 K 一下而已。可是你如果戴眼镜被球 K 到的话，真的很痛。你每次看我都是戴隐形眼镜，真的、透明的是不是？以前表演才会戴，表演什么？现在
想买可是不敢踏入，但是闪光偏重，闪光偏重是多少？两三百吗？还是？我可是眼镜是本体的人，真的，可能会不会妈妈你下次把眼镜拿掉，我认不出来。他们不能一直戴都不听，所以很不想卖。哦，我就是不听的人。被球打到超之前，你们运动会被哦被躲避球砸吗？我怎么忘了这件事？打到直接喷2000哦，而且其实眼镜算贵吧，是吗？他敢戴银眼，用过一次喷了，结果眼镜都雾雾的。那喷了有什么用？会被打到之前打坏两分。但其实我没有很喜欢打球，所以他揍我。那、no, 我是 Nico Punch。看美好的事物，养视力就会变好，可以照镜子试试看。我每次照镜子都吓到自己耶，整场直播都把鼻子吸起来。我这个没救了。只坐在场边，球就飞过来啊！有那一天有喷钱吗？那个眼镜球飞过，有人要保护涵涵吗？你们可以英雄救美。谢谢 CKUMK 的带我走，爱江江，我现在很熟，现在其实。都戴贵贵眼镜，不知道银眼是不是有相同功能？什么意思？就是让你看得见的这个功能的意思吗？还是？就是别的功能上面，为什么就要故意把眼镜拔下？米拉说：“我说我是谁？真的假的？那你可以考验我看看，我看我有没有那么脸盲。我其实现在越来越觉得我脸盲了，而且我每次看剧啊，你们知道我看不管看什么剧，或是看那个我看奥数的时候，我看到很后面我才知道谁是谁。”就是我一直忘记他叫什么，或者我的脸都对不起来，我就觉得怎么那么难。然后我之前跟我朋友一起看，然后我就想说，就是怎么可能记得起来？就是我就问他说，你记得什么什么什么是什么什么什么？然后啊，我之前记不起来那个范德尔跟那个啊。主角的爸爸叫什么？范德尔是哦，范德尔是主角的爸爸，然后反派是叫什么？忘记了。看到后面才知道谁是脸盲，没错。而且我看什么东西是真的一直脸盲，连名字都不记得。看偶像就会治好脸盲症了，对，尤其是那个 AKB 体系，就是要你认人，连成员都记不住，是没有那么夸张啦。眼镜断过一副，衣服弄旧，都是喝醉发生的。那你开销很大。Mina 故意的，看起来像爸爸，不知道看起来像爸爸是什么意思？是故意的。我想说，有差那么多吗？看两遍，我是真的也要再看两遍。防起雾的眼镜擦布，居然还有防起雾的眼镜擦布，很酷哎。我只有看过什么喷的那种，你妈很好有共鸣。每天早上被自己震醒的孩子，我没有每天早上会被自己吓醒。隔绝各种射线的功能，那我是不知道了，应该是没有，感觉没有。不小心戴眼镜睡觉就把眼镜压坏了。我好像会，我有时候哦，我跟你们讲，姐姐超级爱戴眼镜睡觉。最近是比较还好，但她以前超级喜欢戴眼镜睡觉，我也不知道为什么，就是每天晚上。因为我假日有时候都会比较晚睡，然后我就要帮他拔眼镜。他超级喜欢戴着眼镜睡觉的。然后有时候，因为他眼镜好像比较软一点嘛，就是比较可以凹折。有时候我就跟他侧躺，他眼睛就快凹成平行四边形了，我就帮他拔起来。他真的不要再闹了。镜头先挡了第一下，猫咪全可爱。上高中后完全不想上体育课，我上国中就不想上了。好贴心。妈把眼镜很浪漫，我不想哎，修图需要睡着。他那时候还没有那么夸张，就是整天都在修图，戴着眼镜睡觉2年了，蛮厉害的。但是你们会戴着眼镜洗澡吗？我其实蛮好奇的，因为
我忘记我哪一个阶段，好像国中还是国小的时候，我就跟人家说我会戴着眼镜洗澡，大家觉得很惊讶。可是不戴眼镜洗澡怎么看得到？不戴眼镜洗澡怎么看得到？我是洗头，先会先洗头，就是大概洗完之后我把眼镜拿下来，然后再洗一下什么耳朵后面之类的。但是洗完就眼镜又再戴回去了，不然怎么看得到？我会在浴室天人永隔，哎，知道吗？眼镜放在旁边，不会吗？洗镜怎么看不到？看不到啊，会看不到。戴眼镜洗好雾的感觉很雾，再冲一下水再戴起来，它就会好了。我是看不到，不代表我瞎，那我是瞎了吧？戴眼镜洗澡才会看不到吧？对，我会看不到。浴室还放洗碗巾，顺便洗眼镜。浴室放洗碗巾，摸得到手跟脚，会看不到吧？眼睛上膜会破掉，我感觉我的眼，我也是很不爱洗眼镜哎，近视没那么深，洗太热都，其实我洗澡，我不喜欢洗很热的水，我都洗温的，对，近视0.1的怎么办？我多少啊？好，应该我应该没有到0.1吧，但也是蛮深的。到200度看得到下雨，谢谢。只有看东西还好吧？眼镜上面的镀膜因为平时不一样而出现裂痕，哦，很夸张还是看得到哦？因为我洗澡会把手机带进去啊，我会看，我会把它套在夹链袋里面，而且以前是就是从我开始。然后我会把手机带进浴室，我就装在夹链袋里面。然后因为搬过来这边之后，浴室就有那个架子，就是放洗发间的架子。然后我就放在那架子上面，然后就看 YouTube 或是看剧，然后就这样子洗，好荒谬。会戴眼镜洗澡，我一直都戴眼镜洗澡。但是荔枝说他也会，对啊，我们全家都戴眼镜洗澡啊。对啊，姐姐都洗很热。都是好深哦，对啊，这边，而且我的眼镜都被我摔碎，你知道吗？我这边眼镜有一个，我不知道看不看得到，有一个裂掉。我之前还不小心把，应该是左边，我不小心把左边的镜片整片摔碎，然后这边这一块就掉下来了，然后我就去弄了一个新的镜片，哭哭。他虽然擦眼镜很疗愈，是蛮疗愈的，就是擦得很干净，就跟那个防起雾的眼镜擦布连接。但我感觉我应该不会买，因为我没有这么爱护眼镜的感觉，就是因为眼镜，因为我平常戴眼镜出门戴口罩的话，我个人觉得眼镜起雾这个好像比较少影响到我。对，防水大荧幕，钱钱拜拜。戴眼镜洗洗头跟洗脸才拿下，出浴前是把眼镜冲一冲。但我也戴着眼镜洗啊，洗头的时候也戴着、啊，然后洗的差不多，眼镜拿下，然后再洗啊，然后，哎、欸，然后洗澡，然后冲一冲再戴回去這樣。无框打球才睡过镜片，没有，是因为我这个眼镜的构造就是它这边。有一个锁，然后它这个是上面站一个框，然后下面站一个框，这个下面这个这一整条它是可以往下的，所以它就是往下，然后这样子夹住这个镜片。然后我不知道为什么这边这个螺丝很容易松掉，所以它松掉的话，这个就会打开，然后镜片就会掉下去。我常常洗澡洗到一半，以前啊，我现在锁很紧，我以前常常洗澡洗到一半，然后镜片就掉下来了，谢谢，然后就碎掉了。除了读书戴眼镜以外，还有什么时候才会戴眼镜？一直都戴着眼镜啊，应该是问我什么时候会戴隐形眼镜。有活动的时候，直播的时候，现在没有。就是，对，漂亮的时候就戴隐形眼镜。对，哇，我近视真的好深，你们看我脸的断层。镜片掉下来就要它脆弱，掉很多次，就它原本可能是这样碎一个小角，然后一直掉，一直掉，一直掉，然后有一天它就碎整个了，接口磨损了，所以螺丝松了，是吗？
打扮漂漂亮亮的时候，对，会开那个就该换螺丝了，我会自己锁回去。小时候打太多，那个时候还没开始打传说，看得出来。那我锁到他直接送我工具，锁眼镜有什么工具？就一个小的螺丝起子。眼睛缩小后还是蛮大的，没有，我有开大眼，对，不然很小。应该定期去换眼镜框跟螺丝，那我就很懒惰啊。可以去眼镜行，其他帮忙很便宜，不，通常不用钱吧？不是要含救命，这样不是看不到，没有那么严重。对，我还是可以戴隐形眼镜。其实眼镜会起雾啊，但是我就会水打开再冲一下眼镜，再戴回来就好了。一片3块钱左右，但是我为了那3块钱，我还要付60块钱的运费吗？安内干丢，无框打球才睡过镜片。洗1个小时，没有那么久了。不会啦，我其实洗澡还好，洗澡蛮快。可以省很多钱，镜片贵，尤其高度近视的人哦。是啦，他还会送吗？之前去药，结果店家不给。送什么？下周什么时候开播？记得礼拜一跟礼拜四吗？我有点忘记。礼拜一应该有，如果我没有意外的话，礼拜一应该会。然后，忘记是礼拜三还是礼拜四了。对，3、4、5其中一天。眼镜戴到鼻垫掉，换一个免费，通常这种都会免费吧。啊，忘记说我今天是1个小时哦。我今天1个小时，情人节直播吗？对。分开配，去夜市挑框，再去眼镜行。去夜市挑框，那眼镜行有匹配的镜片吗？看心情，像俺这种美女都是用送的，谢谢，谢谢。但我看到我素颜可能就不是这样了。礼拜一确定会不会就好了，好。礼拜一是情人节，214，买多一点，35包，买那么多要干嘛？一天丢一片哦。我是其实有茶规格不同哦。情人节，但是福音情人节还有播是吧？现在不是素颜，我现在不是素颜，看不出来吗？这个眼线。只是口红比较淡而已，就很像素颜。因为我口红放在学校，所以我只有擦打底的一支而已。因为我原本平常化妆的时候，就会，我今天讲话好奇怪。平常化妆的时候，我就会擦一层打底，然后再加唇釉。对，那我今天就是每一家的状态就是长这样，很像素颜。嘴炮的不要生气，生气什么我已经忘记了。哦，现在不是素颜，这为什么要生气？这是鬼脸吗？不是，我没有超龄的啊，看起来粉粉的，谢谢。柯南风为什么是柯南？天生丽质误会是很正常的吧？谢谢。装素颜的妆吗？只能看不出来。其实我觉得素颜也没那么好妆啦，就是，就是该画的还是会画，还是看得出来啦。除非真的很直男，我自己是觉得没有人可以，很少人有，但是很少人可以真的看不出来有化妆，对，因为你不可能，你平常看那么多素颜的人，然后你看到他，你看不出他脸上有一层粉。看得出来吧？那我这直男来看看，都很少人可以直到这个地步，真的不可能吧？眼睛亮亮的怎么解释？眼线怎么解释？眼线这个，怎么可能？但刚刚虽然还是有差，对吧？直男举手，让我示范一下，
我不太方便示范，对，但现在就蛮接近素颜的，因为我刚没补妆，我中午化的妆，我刚没补妆，我想说应该还好，而且我一直超级想睡的，我今天坐车回来直接晕爆，我超晕的。我跟你们分享我过年有一天没睡觉吗？好像有吗？我有分享这件事吗？眼线就昨晚没睡好，现在严重吗？现在眼妆、眉毛，然后粉底红都掉光了，而且我刚还忘记我化妆，然后我用水泼我的脸，因为我鼻塞，我想说这样会比较通一点，吸一点热气。对，然后这边现在这一块就有一点偏黄，尴尬。没睡觉都在干嘛？就只有一天呢、啊，就一天没睡觉、啊，因为我睡不着觉，喝太多茶了，我整天都睡不着觉，我躺很久，然后我后来就六七点的时候起床去打传说，就整天没睡觉了，半卸妆了，对，过年整夜玩传说也没有整夜啊，我就一直翻到六点还是四点忘记了。你睡隔天睡了多久？14个小时。昨天也没睡觉，可是你不是要工作的吗？怎么茶效果这么好？我是喝观音吗？铁观音，对，铁观音。但我是真的喝很多，我喝了应该超多的啦，我也不知道几罐。对，铁观音，度假生活模式。但睡不着，站起来打传说，不然我躺着也很累，就是睡不着，心很累。谢谢虫的告白气球，谢谢。是虫吗？还是水？应该是虫吧。有时候字拆开就认不出来了。铁观音很提神，真的，没有拿铁就是铁观音，单纯铁观音。昨天开始连休，哦，连休三天，哦，握手会。睡不着我吵到姐姐，没有，我那天因为住奶奶家，所以是跟 QQ 一个房间，然后对，就这样。刚刚是用罐当单位吗？对啊，哦，是那种一罐的铁观音啦。对，姐姐更晚睡，不会啊，她现在蛮早的，会沉茶，不像你。因为只有铁观音可以喝，奶奶家只有铁观音可以喝。啊，明天可以跟韩握手的，没事的。我们再等待几个月。现在就直播看可爱的我吧。吵醒 QQ 吗？没有啊 ，QQ 睡很熟哎。明天就能见韩寒了，好可惜。重睡还是睡虫？好难哦，奶奶家，对，我那组照片就是在奶奶家拍的、啊、我没讲吗？你们觉得那件衣服怎么样？是不是蛮好看的？是不是蛮好看的呀？我也觉得蛮好看的，蛮喜欢的，喜欢尤鲁西卡尤鲁西卡，尤鲁西卡是什么？感觉有听过。尤鲁是晚上，西卡是什么？奶奶在干嘛？摄影棚等级没有，是因为我搬那个直播，不是直播灯，我搬那个大灯去奶奶家，我想拍照。地震惊了，但没说奶奶家的事。哦 ，OK， 朝思暮想的手手。你们看我的手手，只望梅止渴。谢谢幻影战士的带我去流浪，谢谢。握手会害我白请两天假，我们来假装握手。谢谢幻影。
战士的啾啾你哦，忘记握手一下，假装的握手没有温度。我刚刚真的在干嘛？一直选不好图案哦。但是你会制了一个很大的吗？这下挡住了我的手手。反正是不会想要打架，是蛮像。你们知道那个灯有多大吗？等等等，我在播。哦。哦，这个乐团是乐团吗？这乐团叫做尤露西卡哦。哦，会听会听。对，我喜欢很喜欢这首歌，而且163也有唱。我也很大，我最近很喜欢听有阿索比，还有有露西卡，我现在记住他了。对，这首很好听。然后我可能刚播到一个有露西卡合集，对，一个三才听的，嗯，差不多啦，呵呵，没有啦，就是我从他那边听到很多好歌啊，但我播那个 Love Song 给你们听，我不知道你们有没有听过。噔噔噔 ，And on ne， 我的是。谢谢林果的非你不可，谢谢。感谢林果学长什么？紫八妹，紫日文要被挡掉了，没有，现在没有认可。紫八。紫八妹，对，紫八，对，紫八妹是什么 ？cover 一下，这里有点像狸猫，我已经忘记它长怎样了，像狸猫吗？不是喊的呀，我以前的名字叫做是喊我，人家是我，哦。不是哦，不是你的、哦，是我的。你们有在听吗？很好听哦，再听一次。还是来听163合集。外套好看，喜欢，我就很开心啊。这件外套很便宜，就是便宜好看的衣服。163是女生也会喜欢的吗？我有女生也会喜欢吗？谢谢大家。获奖获奖，我真的没有弄到，谢谢爸爸的救救你哦！我至少没有碰到我的脸呢，我在这边这样子哎，喂！大学生论坛的讨论区我有偷看到哦。等一下，我现在不敢动。谢艾拉的啾啾你哦。谢谢幻影战士的啾啾你哦。谢爸爸的啾啾你哦。谢思豪的啾啾你哦。我现在只能这样子笑啊，因为我什么手势都不能做。谢谢。眼镜的关系吗？我真的没怎样啊，这一台的 bug 体质问题哦。对，又被没收。163合集，我现在在放了，我现在在放了。一小时。Mash up。Yes。这也是163 cover 歌，对啊，这不是，再听一次好不好？这就是163唱的，他现在在唱，再听一次，这首超好听的。
阿巴德怎么都死很快，我真不是故意的，我只是想给一点爱心之类的东西，就还一直跑掉。命中不带猪的体质，哎，大头还是问题，出去，下去，这就你也是脸盲，怎么办？他这大脸盲哎。这不是那种两个人的故事，写在一本小说。犯了错，其实我原本没有听过方大同的歌，对，但是163好像很常唱他的歌。谢谢虫的 Kiki 做你的喵，谢谢。想到163笑那么开心，他很漂亮啊。啾啾你相可，对，哎，只有短版的吧？哦，没有啊，这个是他在一个录音室里面录的。然后又比较长，对。他去500吗？没有，因为调性很好哦，真的。想说爱你，圣诞节本来可能看到163，结果说为什么？有什么特别的活动吗？他是不是前几天有专场？这个也很久哎，我没有听过这一首歌，但我有听过这个合集，对，很好听。圣诞哦，真的好好哦，会唱他的歌吗？哎，但是他也算是 cover 的，但是我会。就是我会有很多歌都是因为他认识的，对。星期三的专场，对，我本来有抢票，但没抢到，对，没关系。A little set, 秒杀，对啊，很快就卖完了。而且我还一直没有登录好。你说我们的抢票竟然对啊？但我现在已经不敢动了。谢谢包子的啾啾牛，我现在手就是在脸上，它就不会感应到了。谢谢包子。不知道讲过的朋友们哈，那我也买不了啊。期待三月生日会，三月生日会我也很期待。好久，感觉好久没有见到大家了。上次三周年那个一下下而已不算的，三周年太短了啦，我上台的时间太可惜了，真的很可惜，学测卡到三周年。如果他在，如果他在下礼拜或是那种下下礼拜，搞不好可以多上台几首。去 PTT 看，去 PTT 找谁有谁让票？但其实你们知道我没有看过演唱会这件事，所以我其实抢票什么的我也都很不了解。对，因为我才认识可爱这个字，真的吗？应该是因为我可爱到发芽。三周年不知道还会就直接错过，没关系，还是线上的也没有看到。不然很惊喜，回跳机会已经超乎预期了。我们其实蛮久以前学的，但我其实那时候我不是写那个手写信嘛，然后我写几秒，其实我是算到三周年表演的那一天呢。谢谢大家。Draken 的啾啾你哦，对，我其实我不知道有没有人发现了，对，但我是算到表演的那一天了，对啊，我不知道有没有人发现，但应该没有。谢袁公公的列车旅行，这看起来好厉害哦，列车旅行有发现啊，
那你们是发现我穿的学测完吧？你们应该没有发现我这个小巧思，就是我有埋那个梗，说我们三周年会见面呢的那个感觉，一定没人发现，脆心嘛。一年没见面了，对啊，有点真的有点。现在还是不要说发芽吧，为什么不要发芽？不太敢期待，不知道只看第一天哦，根本没算到哪一天，反正等就对了。OK 啦，我这不就回来了吗？是吧？数天数变影的时候就看得到我了，其他落空会难过哦，也是啦。嗯，谢阿基拉的和你一起，谢谢。接下来的一年可能越来越见不了面，为什么？很忙吗？谢谢包子的非你莫属，谢谢。妹妹也好可爱 ，QQ 吗？不骑不带不受伤害，结果还来了灿烂，蛮厉害的哦，很会押韵哦。不敢看韩回放，怕看人会受不了，我自己也看着受不了，以前怎么长成那样 ？OK， 没关系 ，OK 的，我可以承受。那眼睛好像可爱，谢谢。嗨，切是切，我就是，好吧，那我以后会常戴的，戴眼镜比较舒服。OK 啦，我戴眼镜我就可以很远的看我。我现在眼镜视力超好的，你知道我现在留言是小的，然后我可以看到。切是切说手滑按到一个挂号，然后我还可以看到何恩说。笑死你的受不了，看起来跟我们的受不了一样吗？然后我其实有点看不到那个表情符号，我认真看一下。哦，是一个俏皮的脸。好，我要放大了，这样好难看哦。我还是很好看，对，越看越想喊。以前不就可爱，以前不可爱啊。受不了虾妹，她瞎了，对。不然看我直播以为恋爱，对啊，大家都说啊，看直播就觉得我很小只啊，但其实我超巨，怎么样？巨婴宝宝。纪委子萱那么早出来，什么意思？哦 ，OK，OK 哦，不要再给我看错喽，越看越想看，小花按到。阴眼袋不舒服就换呢、啊，因为我平常觉得有点丑，对。OK， 这不用骄傲。什么扣喊？眼力好好，对吧？对，连符号都念得出来。远远看到有点呆，为了以后能看比较清楚，还是要亮出缩鼻翼特效。对啊，我怎么办？我看来很需要缩个鼻翼，视力好有点骄傲，对，看得很用力，谁不好看我很好看呢、啊？这才身体好看，谢谢，我也觉得这个圣诞 T 是我三年最喜欢的圣诞 T。三周年看感觉更巨了，希望是身高的部分哦，是吧？是身高吧？绝对不是什么体重，也没到超吧，但第一次见面确实有吓到，对吧？大家都吓到，还是我 IG 下面写一个164cm 这样。刚才看到子萱，真的以为是你，你们真的打妹嘿，新粉有这种感想，现场看超巨，子萱比想象中的高，对啊。栗子姐、涵涵姐妹都蛮高的，赶快看本人才知道，看照片就看得出来了吧？一堆要去看子萱，当成是你过分，是谁？谁？花花真的很厉害，过奖啦，我就描描图而已啦，没有那张就是，好啦，可能也需要一点艺术天分，但是就没有这么难，对，就是。
还可以的那种范围。原本的设计是，你们猜猜看是什么颜色？今天真的好看，奶奶买超多件，谢谢谢谢捧场，我会认真画明信片的，谢谢大家，我真的会认真画明信片。我现在有很多时间可以画明信片，再去学校画。不用特别写，没有165以上吗？164而已啦。只看数据能想出来吗？美术总监，对。还期待可以穿粉色系。我后来想粉色我可能自己也穿不太出门。跟嘉诚比起来真的视觉上更高。是粉色然后白纸 ,no no, 浅粉红 ,no no, 不是粉色。怎么大家都觉得是粉色，问就是 164, 还是我也假装我是 163?我在这下面打163。薰衣草纸 ,no no。姐姐说不要紧都去慢慢画，没礼貌。是我自己。我用切谎的电脑一笔一画，用 AI 画出来的。天才。纸黑配。怎么没有人想到啊，其实在我板上蛮常出现的一个颜色。对，163比紫圈高，没有，我164，但是时间可以慢慢画了。对，蓝底白字，蓝底，对了，蓝底跟我发文一样，灰底黑字。那它那个灰是有一点，就是会上面有一点黑色，就是掺杂一点黑色那种，我没有很喜欢，就是灰色。用 AI 画就是 AI 是一个软体，黑字哦，不是蓝底蓝字。水蓝底，然后深蓝字，对，不是橘色，橘色很显黑，深蓝字，对，就是这样子。然后呢，很像班服，所以我就做了别的颜色。没错，因为其实我知道你们上次是不是有说希望有别的颜色，然后我就想说，还是我今年出一个不一样的颜色。结果我出了这个蓝色之后呢，我又觉得说很像班服，对，很像班服，所以我就变成黑色，可能比较再选一点。第一件圣诞 T 班服，对，每年大家都说像班服啊，我也没什么办法，我就班服的料吧 ，OK 啦。很值得期待，我后来有试穿到黑色的圣诞 T， 我觉得很漂亮哦。没买的来不及了，我已经说过要买了，该买的自己消化。黑底白字很简约，赞赞，对。而且说是没有，不是没有人，就很少人做蓝色的，黑色你才要不能自己穿，那我练习可以穿，穿班服不好吗？就可能没那么 fashion 的感觉。现在姐姐贴个照片一点不像班服，照片你们不是很热吗？班服是生产线衣 JK 才会说班服 style 是吗？黑色的很赞啊，黑色的还不错。我等一下来念班了。18岁生日过了就知道班服是成长了 ，no， 我现在是一个时尚的人。对，这不是班服，这是我的 style， 但我的 style 就是班服，这是我的，谢谢西西的情人节会员票，这是我的 fashion， 对，好，我来念吧，不是班服设计大师，把前面两个字划掉。不是班服 style， 班服很赞啊，毕竟不是每个人都有办法弄得跟流行服饰一样，但我就是想要跟流行服饰一样啊。可以介绍，等一下哦，谢谢西西的香槟 level 4，好像又更进化一点嘛。男生版的七天穿搭，第一天运动短裤，第二天牛仔长裤，第三天牛仔短裤。第四天西装裤，第五天
用长裤。第七天，不要穿裤子。嘿嘿，等我妈走才敢丢，为什么？小姑娘在讲，我不知道，我不在，我不知道男生穿搭怎么办？哦，苏格兰裙，这个裤子变嘞，不然呢？运动短裤是好选择，拿到实体再破。没有，我想要改造我的那一件，我想要改造我的圣诞 T， 对，我想要缝缝补补这样，黑色很好，这样很显瘦，对。他在我客厅一定打死我，要小心哦。我哪有 butter， 三叉腰才可以不穿裤子，你们可以当裙子穿啊。不穿裤子去警察局把看看呗。我没有，我没那么多那个保释金。色裤买这颜色，每天换一件，选我好像很聪明哦。跟你一样改造，对，差不多那种感觉。男友 T 的感觉，对啦，男友 T 的感觉，你们才 butter。先车速有点快，不穿裤子就车速快了。一竟然以为是荔枝派，为什么？Why？ 栗子头发哪有那么深？栗子现在已经变金发妹了，你可能是粉发妹，我是黑发妹耶。男友 T 穿出门还是要穿裤子哦，你可以穿一个，那你们可以穿一个丝袜。八点多就在发车，但是男友 T 没人看，女友 T 啊，对吧？栗子跟凯西，谢谢。穿裤袜，对，不保证没关系，我可以要求一件海心中的那件监狱吗？嗯，那可能就没有办法保释出去了，可能要终身监禁。看女友像交什么男友，丝袜先打呗，金发碧眼，他没有碧眼，啊、哦，还很长碧眼。真的，直接穿裙子，苏格兰裙啊，刚有人提议了，你有提示指警报那种吗？想象了一下，好像没那么美观。你们还是穿男友 T 这样子，圣诞 T 不穿裤子加丝袜，丝袜会变丝袜。谢谢，闭眼非闭眼 ，Yes。好了，我要来念榜了。大家去买整理裤了吧？对啊，忘记帮他安排一天整理裤了。哥哥压克力板来看我们 ，OK 啊，好。好的，一个小时好快哦。今天的第十名是林果，谢谢林果，哦，谢谢。第九名是艾拉，谢谢艾拉，谢谢。第八名是思豪，谢谢思豪，谢谢。第七名是西西，谢谢西西，谢谢。第六名是Dragon， 谢谢 Dragon， 谢谢。第五名是八字，谢谢八字，谢谢。第四名是圆滚滚，谢谢圆滚滚，谢谢。第三名是 Akira， 谢谢 Akira， 谢谢。第二名是爸爸，谢谢爸爸，谢谢。第一名是欢迎战士，谢谢欢迎战士，谢谢，谢谢。好的，谢谢大家，一个小时过很快呢，但下次很快就再见哦。有一个谢谢草莓奖的甜蜜爱心，我已经不敢做任何有手的手势了。好，眼睛会干，我现在眼睛不会干，就是换眼镜之后就不太会。Yes， 海报鼓掌。期待你先写的文，好，我看情况今天要不要先发一个限动，因为我最近走一个比较高冷、漂亮的那种感觉，先写有点可爱，我在想怎么拍吧。高冷，高冷，就
是对啦，对，深写的是粉粉的，我要再调一个颜色。对，我还是很可爱的高冷，不是高冷。深写，对啊，深写的背景跟我完全不搭，我现在在想办法，我在努力了。照片有了，本人怎么样？什么意思？这么快怎么包了？包冷，不是包子啦，高冷。一次三天了就没有困扰了，不是，还是会有一点截断的感觉。看到我就想笑，什么意思？看到我不觉得很漂亮吗 ？OK 啦，高冷就刚刚观众接受。恐怖游乐园，我现在的排版也不是走一个恐怖风吧，就是夜晚的游乐园了，顶多是这样，不是恐怖游乐园。高冷女神，对，没人赞同高冷的样子，有吧？有一点是可惜，太可爱，寒い。结束，我确实会冷，谢谢。幸福到自然姨母校帮补血，谢谢，谢谢。修成星光套票游乐园，可以啦 ，OK 啦，我努力一下嘛 ，OK。我的大烧虾哎，好，啊，今仔日就到这，大家紧困吼，较紧困。我要去睏啦，对，啊我还袂食，我还袂食，我擦，谢谢，谢谢大家好，拜拜，暗等暗等，我还袂食暗等，恁若是同款还袂食暗等，恁会当较紧去食暗等，就会当去睏啦，好，拜拜怎么讲？拜拜要怎么讲？我居然忘记一个最简单的台语。吃饱了，好，晚安。我说再讲台语，拜托不要哦，金困啊，不是金困啦，拜拜是什么？再会再会再会吼再会吼，啊恁就会当暗顿睏的时阵，恁会当想着我可爱的样子，会着会睏的足甜的，对。为什么我即将关播了？哦，那个是假的，好好好。好，是要睏啊袂？啊袂啊，我要食暗顿啊，你嘛食食暗顿，较紧睏啊吼。再会，再会哦，再会哦，再会哦，爱想我哦，再会，再会，再会啊，心爱的母亲。